願力宏心第29。復次亞難，彼佛剎中，所有現在未來一切菩薩皆當，究竟一生補處，為隨大願，入生死界，為度生，作獅子吼，患大甲冑以宏，誓功德而自莊嚴，雖生五濁惡世，示現同彼，直至成佛，不受惡趣。生生之處，常息宿命，無量壽佛，意欲度脫十方，世界諸眾生類，皆使往生期，國悉令得泥換道。作菩薩者，令悉作佛，既作佛已，轉相教授，轉相度脫餘，是輾轉，不可復計。十方世界，聲聞菩薩，諸眾生類，生彼佛國，得泥緣道，當作佛者，不可勝數。彼佛國中，常如一法，不為增多。所以者何？猶如大海，為水中王，諸水流行，都入海中。是大海水，寧為增減。八方上下，佛國無數。阿彌陀國，長久廣大，名好快樂，最為獨勝。本期為菩薩時，求道所願，累得所致。無量壽佛，因得布施八方上下，無窮無極，心大無量，不可勝言。